那女性主义电影在当今社会已经从一个文化现象演变为商业化和社会活动的工具啊，尤其是在电影节啊、商业活动、社交平台和公益组织等多重层面。这个过程是文化传播和社会意识的扩展，也伴随着资本和社会力量的利用、消费和操控。女性主义电影的商业化路径，电影节的品牌营销与社会资本的利用，许多电影节，尤其像戛纳、柏林、威尼斯等国际著名电影节，近年来注重女性导演和女性题材的电影，力图展现女性视角和女性故事。这一做法在一定程度上满足了社会对于性别平等和多元文化的关注，成为吸引媒体和观众关注的一种策略。然而，随着越来越多的女性主义题材影片的入围和获奖，它也逐渐变成了一种品牌化的策略，成为电影节塑造社会责任和现代性形象的工具。这种女性主义题材的商业化发展，不仅提高了电影节本身的关注度，还让这些电影节可以借助女性电影这一话题的热度，吸引更多的媒体曝光和观众的参与，最终形成一个商业闭环。这在某种程度上转化了女性主义电影的社会性和政治性，使其成为市场运作的一部分。平台化和社交媒体的传播与消费，随着数字化的快速发展，社交媒体因此成为女性主义电影的重要传播渠道。社交媒体不仅提供了影片讨论和情感共鸣的空间，还成为了电影消费的场所。很多女性主义电影通过平台的推荐、分享和话题营销，吸引了广泛的观众群体，尤其是年轻女性观众。社交平台为女性主义电影提供了曝光，但这种曝光往往与平台的盈利模式密切相关，影响了其传播的方向和内容。电影节上的获奖影片或者有影响力的女性导演，往往被平台以关注话题、女性电影特辑之类的形式进行推销和包装，从而将这些电影转化为营销工具和文化消费品。平台和社交媒体的传播形式容易将电影的深刻社会意义简化为情感共鸣和品牌消费，削弱了其可能引发的社会反思和政治批判。